调运完成。 别想逃开了，打起精神来呀！哎，起舞吧，哈！留意脚下，我可不好欺负，抓住你了！起风了，哼！失礼了，拿下！ 别想逃开哦！雪纷飞，卷彻，呀，阴吹雪，嘿，疼！要干什么？ 云影，夜明，仰过头就打点了。老实点，小心着凉。这，哈，让我试试刀法。数风解印，哈，可叹落叶。知道了，皮奥娜四条。见识下师傅的枪法，开锅了，开锅。这个如何？抱歉啊。 你肯定想前往秘境的最深处，把那些隐藏到最后的秘密也调查清楚吧。不要误会，在我看来，无论在怎样的路途上前行，能坚持走到最后的人都是令人尊敬的。只是抵达终点的代价往往不同，命运的安排如此多样。 令人慨叹。不惭是上风。风步鱼行，冻结吧，小心着凉。嘿，失礼了。 拿下！踏风，靠，踏！可以。嘿，这，靠！云影，夜明，老实点，这刹那将是你。嘿，靠！雪纷飞，阴吹雪。 主动向强大的存在挑战，听起来不够明智。不过，观察这场挑战的结果，也算是一种有趣的体验。哦，差点忘了，这次我也是参与挑战的一员。不要担心，我会认真起来的。唯我不可，行吧，勉为其难。 帝君，闲人勿扰。在这儿哟。别想逃！暴风腾天，毫无自知之明。星辰为我降下霜寒化霜，风雪的缩影。留意脚下，起风了。俯瞰凡尘，就凭你一眼来直视我？ 别害怕，走开！珠流离盘飘落，禁止接触。别想逃开！怒风腾天，佛。
僵持。大头低下。稍纵即逝，一路顺风。凡高大者，我无不蔑视，不得喧哗。他的事迹被记录成册，但对我和我那些已故的同僚而言，这并非安慰。啊，倒是海灯节时，看着那些升起的宵灯，我心中才能得以平静。你我
我已习惯与魔物缠斗，若是要说的话，这激战间隙的片刻清闲倒让我有些许陌生。无妨，若你需要陪你歇息片刻便是。